剥皮辣椒鲜鸡汤。剥皮辣椒鲜鸡汤的所有食材：榛果实纯酿剥皮辣椒，严选花东青辣椒，独家养生口味，口感温润，甜辣爽脆。切姜片，切葱花，干香菇泡软后切瓣，剥皮辣椒略切，蛤蜊吐沙后洗净，鸡腿事先穿烫去除血水，土鸡肉块600克，姜片15克，干香菇3朵，蒜头5瓣，先加入1半的剥皮辣椒，注入水1500cc， 开中火将汤头煮滚，捞出表面的浮渣，倒入剥皮辣椒汁，让汤头更浓郁有层次，盖上锅盖，转小火煮25分钟，打开锅盖，加入剩下的剥皮辣椒，蛤蜊15颗，米酒1大匙，温润鲜美的汤头，甘甜微辣很顺口，白胡椒粉少许，葱花适量，剥皮辣椒鲜鸡汤就完成喽。剥皮辣椒肉燥饭。剥皮辣椒肉燥饭的所有食材：剥皮辣椒切丁，开中小火，香油1大匙，蒜末1大匙，拌炒至香气释出，绞肉300克，拌炒至表面上色，酱油1大匙，胡椒粉1小匙，炒出酱香味，纯酿剥皮辣椒8根，米酒1大匙，依照个人口味倒入剥皮辣椒汁，稍作拌炒，将酱汁煮滚，盖上锅盖，转小火煮15分钟，打开锅盖，剥皮辣椒肉燥就完成咯。微辣的风味超下饭，搭配热乎乎的白饭最美味。